有莱茵河、塞纳河那一刻开始，心里就有一个梦想。你都 enjoy 到整个的情境，会感应到整个光影、风的律动。这个房子它是一个比较人文的这样子的一个想法，所以我相信住起来是一定是非常的舒适、非常舒服的，而且是一个有非常养生的一个生活空间。看过很多世界知名建筑师的一些杰作，那在这当中，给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在游塞纳河或莱茵河的时候，在河岸两旁呢矗立了好多的那个百年建筑这些都是经典的建筑。那在那时候当下，心想台湾这一块我们的故乡，如果有像这样的精致的河岸呢，那我心里想，希望也能盖出像这样好的一个作品，让它源远流长那从一片荒芜，然后经过整治那非常多专业人员的投入了那事实上，当然是公共建设是投入相当多的一个心力在里面那最重要就是说，在我们建筑这一块，我们也从那时候开始下定决心，就是希望能盖出一个代表作了就是说对这一块土地尽一份心力那时候心想，我们要以土地为最基本的根本做起就是建筑物要跟土地做环境土地环境做结合做融入，然后跟建筑师跟设计师从外到里面，从里面到外面都要能跟我们的整个大环境融为一体那事实上这是经过差不多2年10个月的磨图那在建筑这方面呢，
花了差不多2年半的时间哦，事实上现在差不多将近6年的时间哦，那把它整个完成整个建筑物这样。建筑就是生活啊，因为其实生活，因为你对应到就是要空间，你才会在里头生活。那么其实我们在家里头呢，大家会发现，不管你回到家或是要外出，我们一定会经过所谓的动线。所以其实在一个家里头呢，楼梯其实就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动线。你每天上上下下，在家里头要下来吃饭，或到其他房间或到客厅，其实都会经过这个楼梯。你从外面回来要上来，一定经过楼梯或者电梯。所以所谓如果一个家的一个情境呢，一个的整个的设计呢，如果没有把一个回游的这种概念呢带到家里头呢，这种回游的情境，因为你动线上必须要，你因为上上下下，你因为要进要出，所以都会经过这个楼梯。所以在整个我们设想的里头，我们在规划一个回游的动线里头，其实在家里头，因为回游动线来串家里头的所有的空间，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所以你每天应用到这个回游空间，你应用这个动线是几乎是时时刻刻跟它相关。因此，我们在这事情上就变成我们很重要的一个设计理念跟观念，跟一个设计的重点。怎么样让你每天无时无刻在上下的过程中，在走动的过程中，你都 enjoy 到整个的情境，会感应到整个光影、风的律动，甚至有一些情境的丽美化的这种视觉，会让你感受到、感应到、感动到。所以你会发现到我们这个案子的所有的住宅里头呢，的楼梯间里头，你从1楼上2楼的那一刹那，你已经马上感到第一个情境了。它会碰到一个水空间，我们楼梯就浮在那个水的空间，你入口一开门就马上一个水景。那这个水景对应的，其实上面就一个顶光照下来，所以光就会洒下来。这一刹那，你在上来的时候呢，就已经感应到每一个楼层它都有不同层次的光影，那让他感受到你每天无时无刻在上下的时候，你都会感受到不同的情境。它是一个蛮自然的一个素材去延伸，在每个楼层去表现出来。那么，当然在很多东西的设计上，人体工学的部分，那空间的部分、动线的部分，事实上都用很专业的角度去思考、去规划。那在于说，时常也都看到一些房子的内部的装修也好，或者里边的设计就是说，就是蛮传统的。那这个房子的设计，我们在一些室内设计的这个角度来切入的时候，其实我们有在时常去做这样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放大的这件事情，我们不断的在让空间，不管它的空间是多小，可能是1平或是2平，不管是浴室或者是其他的各个空间，我们都在做放大的事情。所以在材料上的使用上，或者在比例的思考上，事实上都有去琢磨。所以在这里边住起来，它是非常的一个蛮接近大自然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氛围，用最自然的素材，那么去延伸整个每一个空间。这个每一个空间它是有一个互动性、联动性的，不是1楼归1楼，2楼归2楼，3楼归3楼，4楼归4楼，5楼归5楼。好，那这个空间在使用的上呢，就会觉得，是一个蛮自然的一个环境，蛮自然环境。那如果说是下一代住在这房子里边，那么让下一代住在这房子里边，它有一个在出发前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环境在生活。我想，我还是回归到说，这个房子它是一个比较人文的这样子的一个想法，所以我相信住起来是一定是非常的舒适、非常舒服的，而且是一个有非常养生的一个生活空间。我看到这个建筑物的形成，它从本来以8户的规划
改成智慧规划，它是一个明智的抉择，因为在这环境当中哈，在这个环境里面，我们看到这个霍金溪的这个改造，然后我们的位置在这个霍金溪的公园的旁边，是一个比较属于我们所讲的，就是比较有这个如天独厚的一种环境啊，在这个思考的模式下，林董事长的这个规划当中也注入他的新的一种不同的理念。在豪宅里面，我们所称豪宅不是大而已，而是它的整个空间的利用、材料搭配，从外观的整个后现代主义这种感觉的线条表现，到室内一个空间的一个规划。一开始在这方面，我也看到他的用心与他的想法。